我们从轮廓绣开始，这里都用的是6股，先绣一小针，然后往下走一小针，再是倒退半针，再往下走一小针，再倒退半针，再往下走一小针，再倒退半针，每针都一样哦。叶子针绣呢，我们是一半一半的绣，我们先绣一针给它对开，然后呢左边半片叶子给它填满，每一针都往中心线的向边走一点，按照这样的方向去把半片叶子填满。然后再填充另外半边叶子，也是一样的方法。每一针往中心线的下面走一点，直到填满这半片叶子。以下都是重复的轮廓绣和叶质针绣。
花的部分我们也是6股，用的针法是菊叶绣。菊叶绣出路同一个点，然后形成一个圈圈，在对面套进去，然后再从外面入针，这就是一针。出路同一个点，形成一个圈圈，然后在对面套进去，再从线的外面入针，有几针就绣几针，一个椭圆就代表是一针。所有的花瓣都是一样的针法，都是菊叶绣。剩下的都是竭力绣，出针之后线在针上绕2圈，回去，出针，然后线在针上绕1圈也是可以。出针，线在针上绕1圈或者2圈。